警方提指海陆空大会演星期日在西九文化区举行，宣传防骗意识。除了有大提子，还有很多小提子公仔展出，吸引一家大细影相打卡。说好的海陆空，当然有轮船巡游。一、二、三，还有歌手表演。更加劲的是嚟紧呢一个1200架无人机表演。